快看，他在玩什么？哎呀，没有接住！什么？怎么摔坏了呀？太可惜了，没有接住，还给你。没关系的，它本来就是一个变形玩具，看上去很好玩啊，能借我玩一下吗？不给你玩，这个玩具后面少了一节，刚才被我弄丢了。那你掉哪里了？我刚才是在那里玩的。好的，那我去帮你找找吧。找到了就可以变形了。这里这么干净，应该是掉草丛。哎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就是刚才的那个玩具吧？一个高铁的车头，已经摔成2半了。不过它应该是很长的。我们再去前面找一下，应该就在这个附近。我们先从这个草丛里找吧。这么多草丛，它应该也跑不进去才对啊。哎，在这个边上，这么长一截，竟然是复兴号，好帅啊！让我看看它是怎么变形的。哎，出来了，这个是它的脑袋。再把车头装回去。复兴号高铁组装完成，接下来开始变形模式。超帅复兴号列车超人